我来加这种深色，这个通常都最难卸的。对，通常都要练外，哪里有这么难卸？不好意思，一开始有一些情绪咯。放上来。哇，好舒服啊！卸掉了，有没有很快？这一瓶你就真的很像美容油在保养一样，然后卸完又觉得脸更 Q 更水润。而且其实我现在把它卸完，然后擦干净，你看到它两边的脸，你有发现这边的脸反而更干净，有看到吗？好亮，有没有？ 我是在保养上很天兵，我之前就是有一阵子大烂脸，然后买了一堆很奢华的保养品，怎么涂脸还是都会长一些有的没的，很惨。后来我就发现没有保养以外，卸妆也不能天兵，因为我那时候就是随便买，我觉得保养才是最重要的啊，面膜什么都要来卸妆，随便买啦，卸妆随便买一瓶来卸就好了。结果那个成分也不好，然后乳化的也不完全，所以你后续什么保养品都进不去之后，脸就会越来越烂。然后那阵子盛老师看到我的时候，我想说天哪，我的脸也太悲惨了吧。 但我真的是要感谢盛老师，哎呦，盛老师他就推荐了我一个这个超级好用，因为他在现在不是大家可以出国吗？对，这个在日本超级红，它是来自日本的焦点卸妆膏，还有 V 型，看一下好不好？老师们都说想要拥有好肤质，卸妆是很重要的，可是卸妆品这么多，要怎么选择呢？今天就来帮大家介绍我本年度自己最喜欢的一个卸妆品。 就是这个，在日本卖到疯掉的焦点卸妆膏，而且这罐焦点卸妆膏，就连日本最毒舌的美容杂志都把它评选为清洁毛孔类型的第一名呢。先让大家看看，它是膏状的质地，虽然看起来很厚重 ，no， 它的质地非常的滑顺，直接轻轻一抹呢，利用掌心的温度一抹就化开，直接变成清洁美容油的质地。 渗透你的毛孔，把毛孔清得干干净净，清洁的过程就像给专人做 SPA 一样舒服。如果你是敏感性肌肤呢，也可以选用这一瓶粉红色的，它是带有清新的花香，一样的质地，但是更温和，全脸都可以使用哦。想要跟我一样拥有健康漂亮的好肌肤，那就跟我一起使用这一瓶焦点卸妆膏吧。 卸妆膏，焦点卸妆膏，对，直接变成清洁的百分之五十以上，没错，对啊，使用方法，焦点，对，那真正可以把毛孔清洁干净之外呢，它可以把你堵在你皮肤毛孔里面的脏东西给带出来，对，而且呢，主要它是日本知名的大药厂所推出的品牌，它质地很轻盈，很特别，那你轻轻挖开的时候，你会闻到一个很清新的味道，对，天然，这里每次在家里用都很像专人在按摩，对，它有一个清凝柠檬，清柠檬，然后柑橘的香气，我放在我的手上，轻轻画一下就化开了，是，越用越有，完全就像油水，油水这样化开了，那味道又很清新，所以它并不是那种油油的，你化开之后你会发现摸起来你的皮肤呢，就有像那种丝缎的感觉，摸那种丝滑的感觉，就很好推，然后一抹上去呢
后呢，放上来。哇，好舒服哦，卸掉了。
有没有很快？嗯，哇，连那种防水的，而且你发现我简单按而已哦，对，完全没有用力哦。嗯，因为其实卸妆哈，其实还大家一定要注意到一个重点，就是不能够太用力的。对，那当你过度的用力的时候，对皮肤就是负担嘛。然后这样子简单按，那所以呢，刚刚其实子玉姐有问到，就是说它是不是可以按摩？没有错，因为它这个焦点卸妆膏呢，它可以呢有一瓶抵六瓶的效能。哦，第一个就是我在卸妆，对不对？对。接着我就可以同时洗脸，然后同时针对我的毛孔跟角质又可以保湿之外，还有一个重点就是我可以同时帮我的皮肤做按摩，对，好舒服，对，都快睡着。然后加上那个味道，所以这一整瓶里面呢，它如何来卸妆的呢？因为它有加了三叶无患子果的萃取，同时呢，它里面还有加上木瓜的蛋白酶，它可以帮你更新你的角质，让你皮肤变得更柔嫩。同时，我会让我的皮肤呢保有端端的水分。它里面还有添加了保湿的胶原蛋白的 EX 在里面，同时还搭载了复方的水果的成分的 EX， 所以你会发现这一瓶它不是只有卸妆，它同时让你的皮肤在卸完妆之后呢，依然的会柔嫩、保湿又洁净。你看我现在是不是卸完了，对不对？对。接着呢，我们就可以用我们一点点水，其实你在水龙头前面就把你的手沾湿，对，这样就在乳化了，看到吗？这样就可以耶，厉害哦。它一乳化就整个又开始兼具你完整洗脸的功能。对，所以我刚刚提过它的整个保湿度，它用完的成分，包括你看了我靠近它的眼睛周围都不会熏眼，也不会刺激，你看哦，轻轻擦一下，哇塞，整个都卸掉了，刚刚所有的脏东西全部都在上面，而且我现在是直接，因为我们没有水龙头，在家里用水龙头直接泼，很干净很快，皮肤真的很好，对，皮肤很好，卸掉还是非常好哎，怎么弄的啊？没有，我觉得我自己用完这一瓶啊，用完一瓶之后真的有越来越好的感觉，因为卸妆就像在保养，而且一般我以前洗完脸的时候都会觉得脸很紧绷，对，觉得细纹很多，好紧，对，但是这一瓶不会，这一瓶你就真的很像美容油在保养。然后卸完，因为觉得脸更 Q 更水润。而且其实我现在把它卸完，然后擦干净，你看哦，它两边的脸，你会发现这边的脸反而更干净，有看到吗？亮，好亮哦！有没有？反而卸完的皮肤比有化妆的皮肤的脸还更亮。对。然后皮肤呢更有紧提的感觉，因为它保湿的成分什么都很好嘛。然后皮肤又是端一端的，我们来测一下它的保水度。哎，对对。哇，你看卸完之后，好像前面都是两格，对不对？嗯哼。它现在直接跳到45。哇！对，好多东西就是要跟大家来分享。电视机前面观众朋友也知道了哈。再次谢谢我们依依还有盛老师的分享。